在日常生活中，咳嗽是一种极为常见的症状，无论是因为感冒、季节变换、环境过敏，还是受到灰尘或烟雾的刺激，喉咙的不适都可能影响我们的生活品质。尤其在天气变化无常的时候，咳嗽似乎成为一种顽固的表现，持续困扰着我们。在面对这样的问题时，蜂蜜柠檬水成为一种简单又高效的解决方法。这种天然饮品不仅具备止咳化痰的作用，还能提升免疫力，让身体更快恢复健康。蜂蜜是一种天然甜味剂，因其独特的营养成分和健康效益而受到全球喜爱。在中医中，蜂蜜被称为蜜，具有润肺、解毒、止咳、补中的作用。它是一种性温且微甘的食材，对于缓解身体前兆症状及促进健康有着显著效果。蜂蜜具有良好的保湿和滋润效果，能在喉咙表面形成一层薄膜，减少外界刺激，缓解前兆带来的不适感。特别是因为气候前兆或长时间角化导致的喉咙不适，蜂蜜是理想的舒缓剂。蜂蜜中含有天然的抗菌成分，能够有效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生长。研究显示，蜂蜜对于缓解喉咙发炎和杀灭细菌具有明显的作用，这也是它被用于治疗咳嗽和喉咙痛的重要原因。蜂蜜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包括维生素 B 群、铁、镁、锌等。这些元素对于增强免疫系统功能，帮助身体更快地抵御疾病有诸关键作用。蜂蜜中的葡萄糖可以帮助神经放松，有效改善因咳嗽导致的睡眠品质下降问题。同时，适量的蜂蜜还能稳定血糖，降低压力水平。柠檬因富含维生素 C 和天然抗氧化剂而被广泛认为是健康水果中的佼佼者。在蜂蜜柠檬水中，柠檬的作用可谓功不可没。柠檬具有天然的清热解毒特性，对于缓解因感冒引起的喉咙红肿、咽喉发炎等症状非常有效。其酸性成分还能帮助分解痰液，清洁呼吸道。每100克柠檬含有约53毫克的维生素 C， 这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能够帮助身体修复组织，促进胶原蛋白合成病，提高免疫系统的效率。柠檬酸可以帮助促进胃液分泌，增强消化功能，同时还能帮助身体排毒，有助于恢复健康状态。柠檬的清香气味具有提神作用，而柠檬汁中的电解质成分则能快速补充能量，缓解身体的疲劳感。当蜂蜜与柠檬结合，两者的功效相辅相成，成为了一种治疗咳嗽和提升身体免疫力的强效饮品。蜂蜜柠檬水的4大功效：止咳化痰、抗菌消炎、缓解喉咙肿痛、增强免疫力、提神与排毒。蜂蜜的润燥效果与柠檬的酸性清痰作用相结合，能有效减少咳嗽次数并缓解喉咙的不适感。蜂蜜的抗菌性与柠檬的清热解毒功效共同作用，有助于缓解喉咙炎症，帮助喉部恢复健康。蜂蜜和柠檬中的多种营养成分能够帮助提高免疫系统功能，使身体更快恢复，并减少再次感染的可能性。柠檬的提神效果和促进排毒功能，搭配蜂蜜提供的能量补充，能让身体在健康恢复的同时保持充沛活力。制作蜂蜜柠檬水非常简单，只需几种常见的材料即可完成。经典制作配方：温水40到60度摄氏，200毫升新鲜柠檬汁2到3汤匙，约半颗柠檬，天然蜂蜜1到2汤匙，取适量温水，确保水温在40到60度摄氏之间，避免过高温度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。挤出柠檬汁，加入温水中，添加蜂蜜，搅拌均匀后即可饮用。进阶搭配建议可加入少许姜片，进一步增强温暖和抗菌效果。添加薄荷叶或甘草，提升口感并增强清热解毒功能。尽管蜂蜜柠檬水具有诸多健康益处，但仍需注意几点，确保其对身体产生最佳效果。避免过量，蜂蜜和柠檬的成分过量摄取可能引起胃酸过多或血糖波动，建议每日饮用量不超过2杯。适合的水温，使用40到60度摄氏的温水冲泡。最为理想，过热的水会破坏蜂蜜的活性成分。牙齿保护，柠檬的酸性可能对牙齿珐琅质造成影响，建议饮用后用清水漱口，减少酸性残留。
特殊人群慎用，对蜂蜜或柠檬过敏的人士以及糖尿病患者应谨慎食用，或在医师指导下适量饮用。除了止咳与润喉，蜂蜜柠檬水还可以应用于情境中，早晨空腹饮用，清理肠胃，启动一天的新陈代谢。运动后补充能量，提供天然糖分与电解质，快速恢复体力。下午茶饮品，搭配薄荷或绿茶，既美味又健康。蜂蜜柠檬水是一种集美味与健康于一体的天然饮品，无论是用来治疗咳嗽、缓解喉咙不适，还是提升免疫力，它都能发挥极大的功效。同时，它简单易制作，适合各个年龄层饮用，是家庭必备的健康饮品之一。